这是中国唯一漂浮在海上的村庄，这里没有公路，也没有汽车，更没有红绿灯，如同与世隔绝，静立于大海之上。它就是位于福建莆田告碑岛的告碑村，也被大家称作海上版重庆朝天门。在不足1平方公里的小岛上，生活着500多户人家，总人口3000多人。因其独特的地理位置，岛屿四面环海，不通陆路公路，当地人出行只能依靠船只。就连岛上的自来水也是通过海底管道从福建莆田陆地输送过来。村民世代以打鱼为生，家家户户都建起精致小洋楼、海景大别墅，日常3餐吃的全是刚捕捞上岸最新鲜的海产。这里没有城市的喧嚣与繁忙，村民们过着安稳、与世无争的慢生活。今天我就带你一同登上这座海上小岛村庄，看一看岛上村民平日里的真实生活。我现在就已经来到这个码头了，你看这下面好多的打渔船啊。这个码头叫做敖日码头，我们一会儿过去看一下有没有船去到小岛。今天非常热啊，但是这个海风吹在脸上也是特别凉快的啊。这个位置就是沉船的码头，看一下有没有船过去哈。要过去吗，师傅？去那个小岛去不去啊？那个西告碑村。东告呗。东告就是那个很高房子那个。对，东告呗。去吗？有啊。什么时候走啊？什么时候走啊？快走了。多少钱啊？什么都找这个。多少钱一个人？多少钱啊？啊。你一个人就20块就可以。20块。这个时间不耽误人，那就20块。你本来划船是100块。可以，可以。要去站过来，一直走。现在走吗？可以走，站过来，后面来。后面没有太阳。一个人干嘛马上走？对。去几点钟回来？啊？几点钟能回来？你随便打我电话就可以。有电话是吧？名片也得张给你。好好好。现在我们马上就要出发过去了。这也太壮观了吧，朋友们！这就是小岛上的小村庄，堪比重庆的朝天门啊！这个小岛上面都是高楼大厦呀，这上面可能有住了很多隐形的富豪啊。我们现在船啊要去到上面的渡口啊，然后才能上岛啊。我们现在已经来到渡口了，
还在，超了再点进去。你看这个里边摆放了好多的大渔船了。我们已经到码头了，我们终于上岛了哈。哎呀，那掉着呢。哎呀，那怎么弄的？掉了。哇！啊！你看，它们上面晒的好多小虾子啊，这是海虾吧？海虾，就把它晒干了，然后拿出去卖。哇！看他们这栋房子啊，非常的豪华呀！你好。你拍我们家面来？对，我上来旅游的，顺便拍一下视频。拍了，然后赚广告。哎，对。你看，它下面外面这儿有个港口啊，就是外面用大石头把它砌起来的，所有的小渔船，然后就放在这里边哈，非常多的大渔船。哇，这种大别墅大家看一下，好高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层啊！果然这岛上富豪特别多哈。这种大别墅没有个几百万修不好啊！你看，它这个房子都是石头的，最原始的房子就是这种啊。这个房子看上去就比较老一点啊。这一栋是新修的哈。你好，阿姨。你们都住岛上啊？你们的家就在这儿是吧？听不懂。听不懂吗？嗯。我说你们是不是原来就住在这儿？我在这里呀。哦，在这里是吧？这是你们家是吧？是。住了多少年了？前面很好哦。前面很好啊。前面很好，你后面也很好哦。这边能抓过去吗？这边可以过去吗？过去。可以过去是吧？我从这边抓过去。哇，你看那一栋大房子，大别墅，那还有一栋啊，差不多可以拿出去卖了哈。这种晒的是什么鱼啊？这种鱼我还是第一次看到啊。这种鱼我也是第一次看到，估计我不是海边的，所以说我不认识这些鱼啊。你看他们这个地方还有楼梯啊，从这儿走上去，然后应该可以去到后面那栋高楼哈。但是我没有去过哈，不知道。一会儿我们上去转一下，看这栋房子啊，就是最古老的房子啊。大家有没有发现啊？你看，连它这个梁托啊都是用石头做的哈，石条。整栋房子啊全部都是就地取材，用这种石头做的，特别牢哈。而且它的楼板啊，大家发现没有，都是用石板搞的哈。去后面走哪边过去啊？后面。啊，那边可以过去吗？那边上面去还刚刚备好哪里？我从那边转过来。哎。这边可以上面。我从这儿上去啊？哦，那边过去是哪儿啊？那边可以过去吗？那边还可以。可以啊。对，都可以。我先去那边转一圈啊，从这儿可以就去到后面了是吧？对呀，后面走后面。好，谢谢啊。一会儿我们就从这儿，然后去到上面哈。我们先去看一下这边，来都来了，要把整个岛跟它转完哈。哇，这上面是通电的呀！你看这儿有台很大的变压器，在岛上只能步行啊，没有车给你们坐。哇，这栋楼啊，特别大，你看一下，这是哪个富豪修的哟？太豪华了！你这还是小猫，嘿嘿。
它这边房子就比较老了那种，你看啊，石头做的哈，估计有个100多年了。这边都是你看，哇，这种大别墅大家看一下，好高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层大别墅，我的个天啊！你说在这个岛上这种别墅太多了，而且特别大哈，它不是一般的大。大家从镜头里就能看到，整个别墅很大的。你看，这就是他们家的院子，但是院子不是很大啊，你看。但是呢，房子是特别豪华，我的个天啊！2栋大别墅挨在一起。我刚才就是从对面这边，然后从这儿，然后走过来的。它对面还有一座小岛啊，上面好像都有人居住的哈。我们还是去到刚才那个阿姨指的这个地方，从这儿啊，然后去到后面去看一下。你好，叔，他这儿可以去到后面吗？后面干嘛？我玩的，我来旅游的，可以是吧？好，谢谢啊。岛上的房子挨得很近，邻里之间抬头不见低头见，没有城市的陌生和冷漠。一路走来，遇到的每一位村民都格外温柔热情。在这里生活的人，一辈子靠海为生，日出出海，日落归航，一生与大海相伴。岛上的路不宽，却干干净净。这里的日子很慢，却安稳踏实，没有内卷，没有匆忙，家家户户安居乐业。老人闲坐吹风聊天，孩子海边奔跑嬉戏。看似与世隔绝的小岛，藏着最让人羡慕的生活。外面的世界拼命追逐繁华，而这里的人守着一方碧海，守着世代安稳的小家。我发现他们这个岛上竟然还有卫生院，在上面还有饭店哦。哇，这栋房子好有意思啊，而且还有阳台的哈，石头做的。这种房子住起来应该特别凉快哦。哇，这栋大别墅好高啊！你说他们上楼是不是很累呀？里面有没有装电梯啊？老人家你好，这边怎么上去啊？去上面有路上去没有？哦，从这儿上去是吧？哦，好，好，谢谢啊。大家有没有发现啊？他们这个岛上啊，寸土寸金。你看这个房子啊，修的跟这个房子啊，这个巷道啊，就非常非常的窄啊，一点空余的地都没有的。你看这种巷道窄不窄？像一线贴啊，靠得非常的拢啊。从这家窗户可以爬到对面那一家去哈。有点像云南那个冶金线一样，他们上面这些修房子的材料啊，钢筋、水泥、红砖，都是从对面用船运过来的。你看这儿有位阿姨，这个是啥呀？这个我也不会说啊。这是养的还是野生？是野生的。野生的哦。对呀。哎呦，这个有点像那个螺一样。哎。这个可好看。对。这个拿去卖怎么卖啊？拿去卖1斤2、3块。1斤3块。哎。这个它干了以后，它这个壳不会变色吧？不会呀。也是绿色的是吧？绿的，哎。啊，那你们住在上面靠什么生活呢？就捕鱼啊。就捕鱼。哦。大概1个月能赚多少钱？那不一定。不一定。哦。就是运气好就多打一点。这上面总共有多少户人家呀？几百户啊。几百户啊？哦。那这上面读书怎么办呢？有学校吗？没有。没有学校。哦。就小孩读书也要去那边读。哦，外面。外面。是不是每天都出去赶海啊？现在进海了，没有出去捕鱼啊。哦，进海了，他进多少年吗？1年进了几个月。哦，1年进10个月。打到的鱼就拿去卖是吧？哎，对呀。你几个人过来玩？我1个人。你1个人过来。我看你们岛上是不是比较有钱啊？每家都大别墅、大房子。没有，直接一大房子直接几户加起来的，没地方盖的，几户加起来盖。哦，几户加起来盖在一栋。对呀。每家1层。对。哦，原来是这样的。那你们按照这打鱼，1年应该能挣个上百万吧？哪里有？没有。没有吗？几十万有吧？
现在都是鱼都是便宜的，哪里那么多没有？哦，你看这些路，不是小朋友带路，真的是没有办法找到。现在走到人家家里来了。哇，这边好凉快啊！哇，这种桥都修在这个海面上的哟。下面还有几个在这游泳啊。这个水它不是很深啊。哇，这栋大别墅修得好大呀！这是一家人的吗？一家人的。哇，他厉害哟，这一家人修这么大的房子。哇，这栋房子修得这么好啊！你看他这个院子啊，搞得老牛了。哇，确实真豪华啊！这栋房子你看一下，还有这栋大的，是吧？这一栋还没装修完啊？就是教堂吗？还是别墅啊？这上面好多路都不通了哈，你看，没有它真找不到这种小路。哎，这个房子修的有意思哦。哦，这是小庙。走吧，出去吧，去那边溜一圈吧。哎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哦，这是村委会，这村委会修在这儿啊。哇，这座庙金灿灿的哦。叫什么庙呢？叫北极殿。这供奉的妈祖吗？也是妈祖。我看一下。你去看。你可以进来了。可以进来是吧？哦，从这边可以进去。哇，你看他们这边的庙，金灿灿的。你看这儿，我是一个不认识的。这你认识吗？你也不认识。好像是玉皇大帝哈，但是看不清楚了。应该是玉皇大帝。哇，这个柱子雕的好哦哈！他们都不怎么去打鱼的，都不怎么去打鱼。他不是说禁渔吗？这2天。哇，这儿就是你们的后山了是吧？这儿还有很多地可以盖房子啊，对吧？这边他们不这样弄，因为这边都是放坟的地方。哇，这个房子修在这儿啊，好多年了吧？这个房子啊。对，而且现在没人住。没人住了，荒废了哈。这儿离台湾就很近了哈。那边是台湾吗？哪边？那边。那边是台湾吗？那边它不是台湾哦，没这么近吧？没这么近，应该不是。台湾离这儿好像有68海里吧？哇，这栋房子还得修哦。这旁边地都是他那个硬凑出来的。硬凑出来的。对。这种是什么鱼，你知道吗？这种是什么鱼啊？这是什么鱼啊？这个是墨鱼啊？啥鱼啊？就鳗鱼好像，就那个什么黄鳝，好粗，好吃啊！黄鳝。哦，不就那个什么鳝鱼，还不是黄鳝，好像是。讲个天奶。哦。这个只说本地话。糊糊的呀，糊糊的呀。你听得懂吗？他刚才说了啥？我一句没听懂。他说那个，他说这个好好，这个很好吃。然后你饭吃了没？来我家吃饭。哦，是闽南话吧？你们这儿？对。哦，一个祖宗来的。一个祖宗都是姓吴的。都是姓吴的。全部都是姓吴。之前上面有3000多人是吧？有。哦，朋友们啊，逛了1个多小时啊，把这座岛上逛了一个遍。它后面是公墓啊，前面一站是房子啊。像这种大别墅，大家看到没有？
它其实不是一家人修的，它是很多家人然后拿钱修的，就是每家一层啊。因为这个岛上这个地方比较少啊，所以说他们就只能这么修。所以说我们好的好，麻烦你了，兄弟。然后呢，这个岛上就能看到这样的高楼大厦的，太不可思议了。这岛上原来有几百户人家啊。哎，说现在有多少人住在上面啊？现在上面有多少人住啊？现在啊，现在不多啊，不多一般都是在莆田市。莆田市。这上面原来有多少户人家？多少户啊？啊500户。500户啊？哦，都是靠打鱼为生。都是靠打鱼。哦，在边岛都是靠打鱼。哦，靠打鱼。哦，明白。世人都在奔赴人山人海，而这里的人一生只奔赴这片大海。这座漂浮在海上的小众渔村，没有喧嚣，没有浮躁，只有岁月静好和人间温柔。他们一辈子以海为路，以船为车，以渔为生，世世代代守着这片蔚蓝，守着最朴素的烟火，过着外人求而不得的安稳人生。原来最幸福的生活，不是奔赴远方的繁华，而是有海可依，有家可归，有人相伴，岁岁平安。这座藏在福建莆田的海上村落，藏着中国人最温柔、最纯粹、最治愈的人间理想。刚才啊，就已经带大家转完整座小岛了。整座小岛呢，刚才听一位大爷说啊，原来上面住了3000多人啊，全部姓吴，一个祖宗下来的。但是现在呢，可能很多都搬到外面去了，上面就剩下一些老人住在里面了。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我现在已经从这个码头下船了哈，但是很神奇的是，我在1个小时之前啊，就从这个码头坐船去到对面的岛上了。但是去的时候啊，这个水位啊，它是没有这么高的，而且非常非常的低啊。你看，我1个小时以后过来，这个水位啊就已经淹到这个位置了，太不可思议了。你说这个海水啊涨得也太快了吧，太猛了吧，足足涨了差不多5、6米高啊，真的是太不可思议了。那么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现在为止啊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朋友们，拜拜。